湛蓝的海岸，苍翠的山脉，原名是啥？啊，国境自然鹅銮鼻灯塔啦！安安你好，我是安安。听后中部长的话，生活总是爱过，出国不如伫台湾，好耍更安全。推荐大家来屏东行行咧，阮有山，阁有海，嘛有离岛，上重要有热情的屏东乡亲。来屏东佚佗是你上好的选择，你来，请你来，欢迎你来。